1967年的中国正处于文化大革命的疯狂年代，各种派别林立，彼此之间爆发着尖锐的冲突。在一所著名大学的操场上，一场几千人参加的批斗会正在进行。批斗的目标是反动学术权威叶哲泰。与其他批斗对象不同，叶哲泰始终不认罪、不自杀，也不麻木，这激怒了他的批判者们。叶哲泰，你精通各种力学，应该看到自己正在抗拒的这股伟大的合力是多么强大，顽固下去是死路一条。一个男红卫兵质问道，在62至65届的基础课中，你是不是擅自加入了大量的相对论内容？相对论已经成为物理学的古典理论，基础课怎么能不涉及它呢？叶哲泰平静地回答，你胡说。爱因斯坦是反动的学术权威，他有奶便是娘，跑去为美帝国主义造原子弹。一个女红卫兵厉声说，要建立起革命的科学，就要打倒以相对论为代表的资产阶级理论黑旗。批斗过程中，叶哲泰的妻子少林也站出来揭发和批判他，这让他感到十分痛苦和无奈。叶哲泰，你没有想到我会站出来揭发你、批判你吧？是的，我以前受你欺骗，你用自己那反动的世界观和科学观蒙蔽了我。少林指着丈夫喝道，现在我醒悟了，在革命小将的帮助下，我要站到革命的一边，人民的一边。最终，叶哲泰被愤怒的红卫兵们用皮带活活打死。他的女儿叶文洁亲眼目睹了父亲的惨死，这在他心中留下了难以磨灭的伤痕。2年后，叶文洁被分配到大兴安岭的内蒙古生产建设兵团，在那里，他目睹了大片的森林被疯狂砍伐，这让他对人类的行为产生了深深的思考。我看得出来你的感觉，在这里也就我们俩有这种感觉。大生产报记者白木林对叶文洁说，他给他看了一本名为《寂静的春天》的书，书中描述了杀虫剂的滥用对环境造成的危害。我想给中央写信，反映建设兵团这种不负责任的行径。白木林说，叶文洁帮他抄写了这封信，并把书借走了。寂静的春天让叶文洁对人类之恶进行了理性的思考，并最终决定了他的一生。然而，白木林的信触动了政治雷区，为了保护自己，他决定牺牲叶文洁。叶文洁被诬陷为写信者，并被逮捕入狱。在狱中，叶文洁受到了中级法院军管会军代表程立华的审讯。程立华试图让叶文洁在一份关于他父亲与两弹工程有关的材料上签字，但叶文洁拒绝了。我不知道父亲和这些人说的这些话。叶文洁低声说，怎么会不知道呢？这其中许多的谈话都是在你家里进行的，你妹妹都知道，你就不知道？程立华问道。我真的不知道。叶文洁坚持说。程立华恼羞成怒，将一桶水泼到叶文洁身上，并骂她是顽固的小杂种。最终，叶文洁被送往了位于雷达峰上的红岸基地，这是一个最高密集的武器研究项目。叶文洁，你的反革命罪行证据确凿，将要面临的审判也是罪有应得。现在你面前有一个立功赎罪的机会，你可以接受，也可以拒绝。基地政委雷志成对他说，这是一个国防科研基地，其中正在进行的研究项目需要你掌握的专业知识。我进去。叶文洁轻声但坚定地说。就这样，叶文洁走进了红岸基地的大门，开始了她与世隔绝的新生活。汪淼是一位纳米材料学家，他被军方邀请参加一个神秘的会议。会议的目的是调查一系列科学家的自杀事件，这些科学家都与一个名为科学边界的学术组织有关。汪淼起初对这件事并不感兴趣，但当他得知其中一位自杀者是他曾经暗恋的物理学家杨东后，他决定加入科学边界，试图找出真相。在会议上，汪淼遇到了史强，一位粗鲁但经验丰富的警察。史强告诉汪淼，军方对科学边界的调查是全球性的，而且他们怀疑这个组织与某种超自然力量有关。会议的主持人常伟思将军向汪淼展示了一份自杀科学家的名单，并询问汪淼对这份名单的印象。汪淼回答说，他知道其中的3个人，他们都是物理学最前沿的著名学者，并且他的目光锁定在了名单上最后一个名字杨东。汪淼曾经在一次参观高能加速器工地的过程中见过杨东，并对他产生好感。杨东的男友著名物理学家丁仪告诉汪淼，杨东的自杀与科学边界无关，并且他试图用一个台球实验来解释杨东自杀的原因。丁仪告诉汪淼，近年来物理学家们在高能加速器实验中发现，物理规律在时间和空间上并不均匀，这意味着宇宙普世的物理规律不存在，物理学也不存在了。丁仪认为杨东的自杀就是因为无法接受这个事实。为了证明物理规律在时空上的不均匀性，丁仪让汪淼在一个房间里反复击打台球，并观察每次击球的结果。丁仪指出，如果物理规律是均匀的，那么每次击球的结果都应该相同，但事实并非如此，这证明物理学已经不存在了。汪淼被丁仪的实验所震惊，他开始怀疑自己所研究的纳米材料是否也受到了这种超自然力量的影响。他决定向科学边界的成员申玉飞求助。汪淼将自己的遭遇告诉了申玉飞，申玉飞建议他停止纳米材料的研究。
汪淼拒绝了申玉飞的建议，他认为纳米材料的研究是一项重要的科学研究，不能因为一些超自然现象就停止。申玉飞没有再说什么，只是默默地看着汪淼离开。在汪淼离开后，另一位科学边界的成员潘寒来到了申玉飞的住处，他警告申玉飞和汪淼不要再调查这件事，否则后果自负。汪淼回到家后，发现自己被史强跟踪了，他试图摆脱史强，但没有成功。当天晚上，汪淼做了一个噩梦，梦中他看到了一个幽灵般的倒计时，这个倒计时一直在他的眼前闪烁。第二天早上醒来，汪淼发现倒计时并没有消失，它仍然在他的眼前闪烁。他去医院检查眼睛，但医生告诉他的眼睛没有任何问题。汪淼意识到这个倒计时是一种超自然现象，他决定重新启动纳米材料的研究，看看会发生什么。当汪淼下令停机维修纳米实验设备时，他眼前的倒计时停止了走动，数字固定为1174:2035。几秒钟后，数字闪动了几下，消失了。汪淼打电话质问申玉飞，申玉飞并没有正面回答汪淼的问题，只是告诉他，如果他重新启动纳米材料的研究，倒计时将继续。汪淼不甘心被申玉飞玩弄于股掌之间，他决定接受申玉飞的挑战，看看倒计时的尽头是什么。申玉飞告诉汪淼，3天后，也就是14日，在凌晨1点钟至5点钟，整个宇宙将为他闪烁。汪淼在凌晨1点多给丁一打电话，询问观测宇宙背景辐射的机构，丁一建议他去问问杨东的母亲。汪淼对申玉飞玩游戏感到不可思议，一个说话如电报般精简的女人，怎么会带着 V 装去玩游戏呢？他登录了游戏，发现自己置身于一片寒冷荒原，遇见了周文王和他的追随者。这是战国时代，我是周文王。周文王不是战国时代的人吧？他一直活到现在呢，纣王也活着。周文王背着一个沙漏计时，他解释说这是乱纪元，太阳升落没有规律。他们经历了寒冷的长夜和酷热的白天，追随者为了生存脱水了。周文王解释说，在乱纪元，人们会集体脱水，等待恒纪元到来再浸泡复活。除了恒纪元，都是乱纪元。脱水以后，你不会扔下我吧？当然不会，我保证把你带到朝歌。周文王认为太阳运行是有规律的，只是人们没有悟出世界的本源。他要去朝歌为纣王献上万年历。在朝歌，他们见到了纣王和伏羲，伏羲试图用巨大的单摆催眠太阳神。周文王则用阴阳鱼和64卦预测了未来的恒纪元和乱纪元，他的预测被证实了。太阳不是大神，太阳是阳，黑夜是阴，世界是在阴阳平衡中运转的，这不在我们的控制之中，但可以预测。纣王下令浸泡，人们纷纷从干仓中取出脱水人，将他们投入水中复活。但第8天，太阳没有升起，3颗飞星出现在天空，预示着长夜的到来。人们再次脱水，等待下一个恒纪元的到来。天上有3颗飞星，这意味着漫长的严寒岁月，冷得能把石头冻成粉末。游戏结束后，汪淼仍然被乱纪元的概念困扰。他去拜访了杨东的母亲叶文洁，并从他那里得知了国内观测宇宙背景辐射的地点。在天文观测基地，沙瑞山对汪淼想要观测宇宙背景辐射整体波动的想法感到困惑。这意味着整个宇宙像一个坏了的日光灯管那样闪烁。但观测结果证实了宇宙确实在闪烁，并以莫尔斯电码的形式传达了倒计时信息。沙瑞山建议汪淼用3K 眼镜亲眼看看宇宙闪烁。汪淼戴上3K 眼镜，看到了闪烁的宇宙背景辐射，他感到宇宙的怪异和自身的渺小。倒计时的尽头是什么？不知道。汪淼在王府井天主教堂前崩溃哭泣，大使出现。汪淼因为接连几天发生的事情，精神上承受了巨大的压力。他去见了大使，大使带他去吃饭喝酒。席间，汪淼和大使聊起了困扰他的事情，他感觉宇宙就像在冲他眨眼睛。大使听后觉得他在扯淡，并说他无畏来源于无知。汪淼问大使有没有考虑过终极的哲学问题，比如人类从哪里来，宇宙从哪里来之类的。大使说从来没有，因为他要操心的事太多了，比如房子、孩子等等。大使说他发明了一条终极定理，那就是邪乎到家必有鬼，这里的鬼指的是有人在捣鬼。汪淼说他遇到的2件事，用人类现有的科学都无法解释，甚至在科学之外都无法想象。大使让他继续喝，喝完了睡觉。第2天，大使找到汪淼，告诉他最近发生许多针对科研机构和学术界的犯罪，比如良乡加速器工地的爆炸案，还有诺贝尔奖学者被杀的案子。罪犯的动机都很奇怪，不为钱，也不是报复，也没什么政治背景，单纯搞破坏。除此之外，还有一些邪教也都冒出来，每一个教主都财大气粗。大使认为所有这些事情的背后都有同一个后台，他想把科学研究彻底搞垮。所有这一切都有且只有一个后台，他想把科学研究彻底搞垮。大使认为这个后台害怕科学家，特别是像杨东那样研究基础科学的科学家，所以才出手这么狠。
他建议汪淼继续工作研究下去，这就是对他最大的打击。汪淼很疑惑，问大使这些事和军方有什么关系。大使说，战争爆发了，战争当然是军队的事儿。现在部队确实处于临战状态，全球有20多个像他们这样的作战中心，但谁都不知道敌人是谁。敌人是谁？不知道。北约军官进驻总参的作战室了，五角大楼里也有一大帮子解放军，谁他妈知道谁是敌人？大使还告诉汪淼，三体游戏也和这些事有关系，作战中心的好几个专家也在玩，建议汪淼也去玩玩。汪淼回到家后登录了三体游戏，这次他遇到了墨子。墨子告诉他，在他离开的36万2000年里，文明又重新启动了4次，其中139号文明居然走到了蒸汽时代，但是并没有找到太阳运行的规律。墨子带汪淼去看孔子，孔子认为宇宙万物都要合乎理，他创造了一套宇宙的礼法系统，企图预测太阳的运行，结果可想而知。他计算出太阳该巡礼之时，就预测了一次长达5年的恒纪元，你别说，那一次还真持续了1个月之久。然后有一天太阳再也没有出来，不，那天太阳出来了，升到了正空，但突然熄灭了。墨子认为宇宙是一个悬浮于火海中的大空星球，球上有许多小洞和一个大洞，火海的光芒从这些洞中透进来，小洞是星星，大洞是太阳。他还造了一个宇宙机器来模拟宇宙的运行，并预测了一个长达4年的恒纪元。但是汪淼通过望远镜观察发现，游戏中的太阳和现实中的太阳有些不同。恒纪元开始后的第17天，太阳没有出来。墨子很自信地说，太阳就要升起，恒纪元将继续，因为他已经掌握了宇宙机器的运转原理，他的预测不会有错。天边出现了曙光，但升起的却是一颗硕大无比的太阳。巨日升到正空，大地上的湖泊开始蒸发，水蒸气遮盖了湖边人类的骨灰。墨子在烈焰中燃烧，手里捧着第一份万年历，他重复着，恒纪元将继续，宇宙是一台机器，我造出了这台机器，恒纪元将继续，宇宙是。巨日落下，世界陷入一片黑暗的混沌之中，一行红色的字出现，第141号文明在烈焰中毁灭了，该文明进化至东汉层次。文明的种子仍在，它将重新启动，再次开始在三体世界中命运莫测的进化，欢迎您再次登陆。第二天，汪淼去上班，工作让他暂时躲开了噩梦般的困扰。下班后，他去叶文洁家看望杨东的母亲，养母告诉他，他最近总是在想以前在红岸基地的事情。汪淼表示好奇，于是养母开始讲述那段还未尘封的往事。人家已经向地球外面喊话了，外星社会只听到一个声音是危险的，我们也应该发出自己的声音，这样他们听到的才是人类社会完整的声音，偏听则暗，兼听则明嘛。这个事情要做，要快做。一个名为红岸的绝密工程开始了。这项工程的目标是搜索可能存在的外星文明，并尝试建立联系和交流。项目的支持者认为，目前北约和华约集团基础研究空前活跃，投入巨大，所以一项或多项技术突变随时都可能发生，这将对战略规划构成重大威胁。而在所有技术突变的可能性中，寻找外星文明是变数最大的领域。文章认为，我们目前的目光主要集中在技术的渐进型发展上，而对可能发生的技术突变没有给予足够的重视。红岸工程的监听目标范围是1000光年半径，恒星数约2000万颗；发送目标是200光年半径，恒星数约10万颗。发送的信息应通过多学科严格审查，确保不会包含任何太阳系在银河系中的坐标信息。收到以上信息的世界请注意，你们收到的信息是地球上代表革命正义的国家发出的。这之前，你们可能已经收到了来自同样方向的信息，那是地球上的一个帝国主义超级大国发出的。这个国家与地球上的另一个超级大国争夺世界霸权，企图把人类历史拉向倒退。希望你们不要听信他们的谎言，站在正义的一方，站在革命的一方。这份信息发送稿被否决了，最终发出的信息稿内容是：向收到该信息的世界致以美好的祝愿。通过以下信息，你们将对地球文明有一个基本的了解。人类经过漫长的劳动和创造，建立了灿烂的文明，涌现出丰富多彩的文化，并初步了解了自然界和人类社会运行发展的规律。我们珍视这一切，但我们的世界仍有很大缺陷，存在着仇恨、偏见和战争。由于生产力和生产关系的矛盾，财富的分布严重不均，相当部分的人类成员生活在贫困和苦难之中。人类社会正在努力解决自己面临的各种困难和问题，努力为地球文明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发送该信息的国家所从事的事业就是这种努力的一部分。我们致力于建立一个理想的社会，使每个人类成员的劳动和价值都得到充分的尊重，使所有人的物质和精神需要都得到充分的满足，使地球文明成为一个更加完美的文明。我们怀着美好的愿望，期待着与宇宙中其他文明社会建立联系，期待着与你们一起在广阔的宇宙中创造更加美好的生活。红
红岸工程最终还是随着时代变迁而逐渐衰落。上个世纪80年代初还进行过一次大规模改造，主要是升级了发射和监听部分的计算机系统。后来随着眼界的开阔，人们也清楚了外星文明探索的难度，上级对红岸工程渐渐失去了兴趣。最终中科院维持不起基地的运行费用，一切就都结束了。红岸系统最初承担了一些射电天文观测项目，后来随着其他射电天文观测基地的建立，红岸的研究主要集中在对太阳电磁活动的观测和分析上。夜深人静的时候，从耳机中听着来自宇宙没有生命的噪声，这噪声隐隐约约的，好像比那些星星还永恒。有时又觉得那声音像大兴安岭的冬天里没完没了的寒风，让我感到很冷啊，那种孤独真是没法形容。有时下夜班仰望夜空，觉得群星就像发光的沙漠，我自己就是一个被丢弃在沙漠上的可怜孩子。我有那种感觉，地球生命真的是宇宙中偶然里的偶然，宇宙是个空荡荡的大宫殿，人类是这宫殿中唯一的一只小蚂蚁。经历过红岸的人们都认为，宇宙中真的只在地球上有智慧生命。一个名叫汪淼的人对红岸的故事很感兴趣，他去拜访了参与过红岸工程的叶文洁，并开始玩一个名为《三体》的游戏。你来晚了，会议已经开始很久了。我是格里高利教皇。汪淼发现，这个游戏是为每个玩家单开一个进程。在游戏中，他遇到了亚里士多德、伽利略、达芬奇等人，他们对汪淼关于三体世界的描述嗤之以鼻。太阳的运行之所以没有规律，是因为我们的世界中有3颗太阳，它们在相互引力的作用下做着无法预测的三体运动，这是一场宇宙橄榄球赛，运动员是3颗太阳，我们的世界就是球。汪淼对游戏中的学者们解释，你见过3颗太阳吗？或者是有别人见过？伽利略问道。每个人都见过，另外2颗太阳就是飞星，当它们运行到远距离时，看起来像星星。你缺乏起码的科学训练，太阳是连续运行到远距离的，不可能跳跃过去，所以按你的假设，应该还有第3种情况，太阳比正常状态小，但比飞星大，它应该在运行中逐渐变成飞星大小，但我们从来没有看到过这样的太阳。你既然受过科学训练，就应该在观测中对太阳的结构有一些了解。这是我最引以为自豪的发现，太阳是由深厚但稀薄的气态外层和致密灼热的内核构成的。很对，但你显然没有发现太阳的气态外层与我们行星大气层间奇特的光学作用。这是一种类似于偏振的现象，使得在太阳超出一定的距离时，从我们的大气层里观察，太阳的气态外层突然变得透明不可见，只能看到它的发光内核。这时，太阳在我们的视野中就突然缩到内核大小，变成了飞星。正是这个现象迷惑了历史上各个文明的研究者，使他们没有意识到3颗太阳的存在。等等，达芬奇说，历史好像有记载，有一个文明见到过2颗太阳，那次文明立刻毁灭于霜日的烈焰中，但这记载很模糊。我们说的是3颗太阳，不是2颗。伽利略喊道，按他的理论，3颗太阳一定会出现的，就像3颗飞星一样。3颗太阳出现过，也有人看到过，但看到他们的人不可能将信息流传下来，因为当他们看到这伟大的景象时，最多只能再活几秒钟，不可能逃脱并幸存下来。3日凌空是三体世界最恐怖的灾难，那时行星地表会在瞬间变成冶炼炉，高温能够融化岩石。在3日凌空中毁灭的世界，要经过漫长的时间才能重现生命和文明，这也是没有历史记载的原因。游戏中的学者们并不相信汪淼，教皇宣布将他烧死。就在这时，一个燃烧着的骑士冲进了大殿。世界刚刚毁灭，世界刚刚毁灭，脱水，脱水。汪淼抬头望去，看到3轮巨大的太阳在天空中围绕着一个看不见的圆点缓缓地转动着。3日凌空，183号文明在3日凌空中毁灭了，该文明进化至中世纪层次。漫长的时间后，生命和文明将重新启动，再次开始在三体世界中命运莫测的进化。但在这次文明中，哥白尼成功地揭示了宇宙的基本结构，三体文明将产生第1次飞跃。游戏进入第2集，欢迎您登录第2集三体。汪淼刚刚退出游戏，就接到了大使的电话，让他马上到重案组办公室去一趟。在那里，汪淼见到了申玉飞的丈夫魏成。魏成说他受到了死亡威胁，申玉飞也用枪威胁他继续进行三体问题的研究。如果三体问题研究成功，你将成为救世主；如果现在停止，你就是个罪人。如果有个人拯救了人类或毁灭了人类，那你可能的功绩和罪恶都将正好是他的1倍。申玉飞对魏成说。大使等人决定立刻对申玉飞进行搜查，却发现他已经在家中被人枪杀了。魏成告诉大使，申玉飞在案发前曾和一个名叫潘寒的环保主义者用中文激烈的争吵。我们这些表面上走到一起的人，实际上是处于2个极端的敌人。你们借着主的力量反对人类，我们需要主降临世界，
惩罚那些早就该受到惩罚的罪恶，而你在阻止这种降临，所以我们势不两立。你们要是不停止，我们会让你们停止的，让你们这些魔鬼进入组织。统帅真瞎了眼。说到统帅是哪一派的？降临派还是拯救派？你说得清。潘寒对申玉飞说。魏成将自己关于三体问题研究的资料都给了汪淼，并劝他远离这些东西。世界就要发生突变了，每个人能尽量平安地打发完余生就是大幸了，别的不要想太多，反正没用。其实这一切都在于上帝或他说的主自身难保了。魏成最后说道。汪淼再次进入游戏，发现金字塔已经被联合国大厦取代，大地上也出现了许多高大的干仓建筑。他听到一个小提琴的声音，来自坐在大厦门前台阶上的一个老人。老人说，我是爱因斯坦，一个对上帝充满信仰却被他抛弃的可怜人。汪淼发现太阳是从与晨光相反方向的地平线下升起的，而且体积巨大。老人告诉他，那是已经冷却下来的巨型月亮。爱因斯坦谈到牛顿等人用人类计算三体模型，认为他们很接近正确答案，但缺少了广义相对论所描述的行星轨道的引力射动修正。这个误差虽然很小，但对计算结果却是致命的。汪淼来到大厦后面，看到一架巨大的单摆，联合国秘书长告诉他这是三体纪念碑，也是一个墓碑。汪淼拿出魏成三体问题数学模型的链接，表示自己带来了解决三体问题的方案，却被告知三体问题无解，因为三体是一个混沌系统，其运行规律从数学本质上讲是不可预测的。秘书长告诉汪淼，文明的唯一出路就是飞出三体星系，寻找新的家园。他解释说，巨型月亮是大撕裂的产物，上一个文明毁灭于飞行不动的灾难中。3颗太阳对行星产生的潮汐力均超过洛希极限，将行星撕成了两半，较小的一半就是现在的巨月，而较大的那一半就是它们所在的行星。通过对星系残留迹象的研究，人们发现三体星系在遥远的时间前曾有过12颗行星，现在只剩下最后一颗。秘书长说，我们的世界只不过是这场宇宙大捕猎的残余，文明能够经过192次轮回再生，只不过是一种幸运而已。他还提到3颗恒星的呼吸现象，当恒星气态层膨胀时，更容易捕获行星，吞噬1到2颗行星。据预测，最近的一次膨胀将在150至200万年后发生。秘书长最后说，三体文明的唯一出路就是和这个宇宙赌一把，飞出三体星系，飞向广阔的星海，在银河系中寻找可以移民的新世界。这时，巨型摆锤被启动，开始新一轮的摆动。望着三体纪念碑气势磅礴的摆动，汪淼不禁思考，它是表达对规律的渴望，还是对混沌的屈服？汪淼来到了一个聚集了无数人的地方，他们都在仰望着天空。天空中，群星排成一个正方形阵列，缓缓移动，充满了力量感。那是伟大的三体星际舰队，马上就要起航远征了。旁边的人告诉汪淼，舰队将前往4光年外的一颗恒星，那也是距离地球最近的恒星。随着舰队加速，1000颗星体变成了1000颗小太阳。三体世界的人们高举双手欢呼，目送着舰队的远去。他们此生看不到结局，但他们的子孙将在几百年后得到来自新世界的消息。在另一处，叶文洁带领着地球三体组织的成员们聚集在一起，他们中很多是社会名流和各个领域的精英。潘寒因为杀害了申玉飞而受到了其他人的质问，是不是你杀了申玉飞同志？是我，潘寒承认了，并声称申玉飞是降临派内部的叛徒。你还有责任心？你这人本来就心术不正。有人指责潘寒领导的环境分支只顾为自己捞取名利，却没有真正为组织的目标做出贡献。潘寒试图为自己辩解，并声称叶文洁是降临派，统帅是降临派。这时，叶文洁在众人的簇拥下走来，消灭人类暴政。叶文洁高喊，众人也齐声呼应，世界属于三体。叶文洁随后处理了潘寒违反组织纪律的事情。你严重违反了组织纪律。潘寒为自己辩解，并要求叶文洁明确宣布自己属于降临派。请您明确宣布自己属于降临派。叶文洁没有直接回答，而是要求潘寒重复一遍降临派的纲领。人类社会已经不可能依靠自身的力量解决自己的问题，应该请主降临世界。一个名叫拉斐尔的以色列人站出来，揭露了降临派的真正目的。降临派的最终目标就是请主来执行这个神圣的惩罚，毁灭全人类。叶文洁承认自己知道降临派的秘密纲领，并指责他们垄断了与主的通讯，截留和篡改了主的信息。你们截留了主发给组织的信息。潘寒沉默了，叶文洁则宣布要彻底解决降临派的问题。叶文洁的一位护卫随后杀死了潘寒。叶文洁注意到了汪淼，并向众人介绍了他。这是国家科学院院士汪淼教授，我的朋友。叶文洁决定继续讲述红岸的故事。小汪啊，接着上一次，我给你继续讲红岸的故事吧。没完，才刚刚开始。叶文洁说。
故事回到了叶文洁进入红岸基地工作的时候，他努力地投入研究，试图解决红岸监听系统遇到的凌日干扰问题。叶文洁的研究陷入了困境，但他并没有放弃，而是继续利用基地的资源进行自己的研究。一次偶然的机会，叶文洁发现来自木星的电磁辐射可能与红岸遇到的凌日干扰有关。通过计算和分析，叶文洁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太阳是一个电波放大器。为了证实自己的猜想，叶文洁冒险使用红岸发射系统向太阳发射了电波，让基地电台在12000兆赫上接收。然而，基地电台并没有收到任何回波。与此同时，叶文洁收到了美国天文学家哈里·彼得森的回信，信中包含了木星电磁辐射的波形记录。叶文洁失望地发现，木星的波形记录与红岸接收到的凌日干扰波形并不匹配。怎么？没什么，一场梦，醒了而已。叶文洁独自一人坐在悬崖边，啃着凉馒头，感到梦想破灭，未来一片灰暗。然而，他并不知道，就在此时，地球文明向太空发出的第一声能够被听到的啼鸣，已经以光速飞向整个宇宙。